主持咧，係專登咧喺工作嘅空檔過到嚟現場咧支持 Vivian 嘅，咁啊，所以 one more one more， 多謝你今日嚟臨。咁啊，睇幾次啊？睇兩次。兩次。你面講恐怖嘅樣，你仔仔邊個啊？都冇咯。冇啊。哦，我都想过，如果他看到，我就会跟他说：“妈妈去 Halloween。”咁你有冇谂住俾佢睇啊？我不会自己给他看，对，我怕他会，小朋友还是会怕啦。嗯，咁你会唔会想拍啲即系可能小朋友都啱睇嘅戏啊？咁咪可以俾个仔睇咯。哦，我现在很想拍完这个 David 导演的电影，我身心灵都好攰，很痛苦，很累，真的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都觉得当时自己怎么做到的？因为当时很投入嘛。现在真的，因为 Dalton 我个宅，12年以后才可以看这个电影，所以我很希望有那个卡通来找我配音，我可以赶快带他去电影院看电影。老公有没有支持你啊？老公有没有一起看？哦，非常支持我，因为他最喜欢看恐怖片了。啊，最中意睇啊！他也看了2遍。之前系咪话话拍呢套戏咧？就关因为老公前欠债，所以就系话因为你出嚟复出啦，就帮佢还债，即系债项，即系帮补屋企咁样。这个问题啊，其实我也讲过很多遍了。其实我觉得女人呢，女人要活得平衡一点。其实女人现在的女人不要结婚之后就抛弃一切。因为其实人生啊，爱情不是全部。人生我们应该婚后跟婚前都活得一样。我们婚前有事业，有姐妹，有朋友，然后照顾娘家，婚后也应该差不多，我们的人才会平衡。不再生小孩，我不怕辛苦，但是我一想到我的体质，如果又要躺5个月，没有人照顾 Dalton， 因为我现在是没有工作的时候，每天都是带他出去玩，所以如果又躺5个月，没有人照顾他，而且我太喜欢工作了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婚后要做全职家庭主妇，对我来讲，我的生命我会枯萎，所以我觉得自己很喜欢工作。如果我不能每一天只聊柴米油盐酱醋茶，我不行。对，嚟香港嘛，咁所以佢话我有首映咁样，其实佢都好似有段时间冇嚟香港，即系工作咯。咁咪盡下地主之誼就嚟支持佢啦。不過就冇得話出去食飯或者點樣，因為其實都好忙。咁我又拍緊戲，佢又要做宣傳，咁就冇時間去玩下咯。係啊，見得見嘅啫，幾見嘅啫，係啊。咁支持佢新戲咯。有冇入場睇啊？支持新戲。我唔得啊，我會瞓唔著。我聽日仲要拍戲，所以我驚我翻去瞓唔著。你驚鬼片㗎？都驚驚，而家驚啦，以前冇咁驚喎。係咩？唔知點解驚啊？係啊，而家咧反而覺得唔想即係唔想自己凝住啊，瞓唔到覺啊。因為你知湊細路仔已經好少可有得瞓噶啦。咁而家一瞓就想瞓得安心啲咧，所以其實我有啲驚鬼片嘅，因為聽聞套戲都幾恐怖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諗可能遲啲先至補翻睇翻啦，一頭睇係嘛？我老公更加唔會睇嘅，因為佢即係我大攬過佢嘅，最多係啊，佢係。佢係好似啲咩啊小綿羊咁樣，一嚇就拍就走啊！佢唔睇得恐怖片嘅係。好笑啊！係啊，唔睇得嘅。好笑啊！係我生女之前，我都有逼佢陪我睇嘅，但係我生咗女之後咧，其實我都有啲驚恐怖片。咁聽聞呢套係堅恐怖嘅，咁我就覺得都係唔好睇住啦。